从去年拿下《我是歌手》第四季的歌王后 ，Coco 李玟不仅人气水涨船高，这新粉也是圈了不少呢。在歌迷们的翘首期盼下，李玟最新世界巡回演唱会也即将在2017年闪耀开启。2月14日，李玟现身上海为自己18世界巡回演唱会宣传造势。暌违7年再度开唱，李玟将这次的演唱会主题定位为18，希望用歌声带着歌迷一同回到充满美好记忆的18岁。说18岁的我们是真的是充满了这个 energy， 对，然后呢，我是希望在这个演唱会里面呢，我们大家可以一起谈恋爱。那天晚上我们一起谈恋爱，我们一起失恋，我们一起哭，一起笑。为了这次的演出，李玟也直言自己花了很多的心思，无论是歌单还是服装造型都会有很多大胆的尝试，甚至还亲自填词创作了此次巡演的主题曲。此外，5月开启的巡演规模更是盛况空前，首轮巡演城市就包括北京、上海、深圳、香港、台湾以及纽约、洛杉矶、旧金山、多伦多等海内外15个城市。办巡演能有如此大的信心，李玟坦言这很大程度上得感谢《我是歌手》的舞台。而对于今年歌手的比拼， Coco 也很是关注，因为他的偶像林忆莲也有参与其中哦。然后呢，还有我的偶像就是 Sandy 林忆莲，所以我刚才看到他给我的那个，哦，我好开心，我鸡皮疙瘩，因为我新秀歌唱比赛唱完之后呢，有一些表演，我没有歌，我就唱他的跟王菲的歌曲，所以呢，看到自己的偶像，然后那一天我在长沙，我去做节目，我碰见他。他去做记者会，我们就聊了一会儿，他就说他就看了我的去年的表演，所以给他一个很大的鼓励去做今年的这个歌手。所以我听到我的偶像跟我说这句话，我说 Oh my God， 我太开心了，我也希望他在这个歌手能得到好成绩。偶像都来了，又有了逆战赛制，不知道李玟是不是有可能回归歌手舞台再赛一轮呢？第一季开始之前呢，我想，哇，幸好这一季不用去参加 ，Oh my god， 因为压力太大。可是看了之后真的会过瘾，就会又开始想象自己如果站在那个舞台我会怎么样，又开始有点生痒了，就觉得很想又回去这个舞台。好像如果是歌王就不可以回去，所以还蛮可惜的。Yeah.